在世界书香日的这一天，花莲火车站正式成立了漂书站，由花莲县议会以及花莲县文化局所提供了上千册的书籍，在漂书站都可以看得到。未来也将提供游客在等车的时候，也可以养成阅读的习惯。搭乘火车也有免费的书籍可以借阅了。交通部推出了漂书站活动，在各大车站设置书架，摆设了许多优良书籍，让旅客可以借阅。今天的活动是配合交通部所办理的漂书节活动。所谓漂书，就是图书漂移，让书能随着旅客到四处漂移。而漂书最早的活动是起源于60年代的欧洲。所谓漂书，就是在以特定的标签贴在书本上，而它以无偿的方式在公共场所提供旅客来阅读。而漂书它的真正的用意是在于分享以及分配，然后支配的功用，让书本得到充分的价值的利用，而让那个读书者或是读书人重拾阅读的乐趣。花莲县议会及花莲县文化局也特别响应这个活动，免费捐赠了上千本的图书，要充实车站的漂书站。我们知道铁路局就是为民服务，旅客的舒适。这么长的旅程中，如果能够有一本书陪伴着他，在心灵上做充实，我相信，不管是他的身心灵也好，或是他的一些心情也好，都是非常有意义的。我们都知道呢，教育是人类生存的枢纽。那教育是从哪里来？就书本来。这个书的知识能够改变我们的心，就像《庄严经》讲啊，心如工画师啊，能画诸世间。你的心的美丽啊，只要就从这个书里面去慢慢潜移默化中改善出来。那议长赖金坤非常的重视，所以呢，我们就把我们图书1000册来捐赠给这个图书馆、这个铁路局，做这一项非常有意义的活动。因为4月23号是全世界的一个世界书香日，那这个是源自于西班牙的传统，一个民俗的节庆哈，就是说他们在推广阅读。那在这一天呢，有一个传说故事，那男生呢会送给女生玫瑰花，那女生要回赠给男生一本书。好，那这个已经变成一个全球性的一个推广阅读的活动。那台铁在今天呢有这个漂书站的启用，那除了议会这边证书之外，我们文化局也会支援，就是说未来的图书的部分哈，我们文化局有非常多优秀的出版品，那我们会继续来支持这样子的一个有意义的活动。未来游客可以在车站的漂书站借书，上车之后可以在车上阅读，到了下车的时候还可以归还下一站的漂书站，让书本可以陪伴着你旅行。纪旅会换站报道。